我来到新台湾星光大道，这段时间宋楚瑜一直出招，今天国民党的铁票部队哦，就是他们的防务新党部的主委金恩庆出来讲话，金将军也要讲，一共啊，经过宋楚瑜这一波啊，建春的票都回来了。他说什么？深蓝啊，对政府就对马英九的政府啊，还是有不满。可是呢，国民党的选情现在告急了，所以危机意识啊，让蓝军的基层全部都凝聚起来了，环马的这个杂音啊，也都消失了。所以姚老师，宋这个事情，只要他最后没有宣布参选，这段时间反而对国民党对马英九是有利的。宋先参选会催蓝票，我100%同意。可是绝对会让蓝军受伤。蓝军会不当选，不管谁，宋或马。这个最明显的例子哈，就是连宋扁三那次选举。那次选举大家分析很多，我只讲一个数字啊。连宋分开来选得票刚刚好，刚刚好，就是说只差大概几万票，就是马英九的极大化的票756万。两个人一起出来选就是极大化，跟马的当时的气势就最大的，合在一起选少了100多万票。也就是蓝只要一组人出来选，他的最高顶端冲过不了700万，分开来冲可以冲到750万票、760万票，可是当选不了，为什么？因为他分掉了，你也知道嘛，三组人选就分掉了，就是七宝的选就分掉了，让绿营当选。所以你从数字上看来，他把蓝军全部吹出来，可是不见得跟你马嘛。所以那个分割的效率，所以我刚刚特别说，你再怎么气爆，你这边留3%到5%还是有的，绝对不要。那原来那个气势高的时候，你3%到5%无所谓了。可是你现在的跟蔡英文现在的这拉锯，不要说3%到5%，1%到2%都够你受。所以我觉得这个数字我很同意，刘文雄也讲对了，黄复兴也讲对了，催票。可是宋先绝对不能出来选。哎，东豪，这个现象蛮好玩的，它是很具体的、啊、是国民党的国民党中党部出来讲，哎，每天早上电话响不停啊，进去是骂宋楚瑜，说把票都赶回去马英九那里了。我刚才你在讲的时候，我就有点愣住，奇怪，如果你要骂宋先生的话，不是应该打电话到亲民党去吗？你打到国民党去，国民党这个时候啊，因为希望国青能够重新回来合作，国民党的中党部人接到电话，到底是要赞成你打电话去这个骂宋楚瑜呢，还是要劝你不要骂宋楚瑜呢？会很尴尬的哈。那其实如果有这个声音，应该打到亲民党去。如果亲民党中央党部其实还在的，还是有开张营业的电话，上网去查一下亲民党中央党部的电话，要就把电话打到那边去。可是这个问题比较有趣的就是说哈，因为这次的选举哈，有些民调做出来是蔡英文跟马英九先生两边有比较大的差距，但有一些民调做出来其实差距是非常小的。宋先生即使在这段时间哦，他最后如果就算不宣布参选，这一段时间虽然把深蓝的票赶回来，可是呢，浅蓝的票一定就赶得回来吗？因为所有的议题都会考验到马英九的领导能力，那这些东西马英九只要在这个处理状况中有点失误的话，其实他会扣分的哈。那整个来讲，其实宋先生还是一样，我是觉得他应该把他自己的这个价值观跟利润出发的利润就讲清楚，这才是开所谓的开大门走大路的方式，不要尽搞一些权谋的之术，那是没有意义。因为现在比较好玩，就是显然蓝军的那个焦虑感是出来嘛，所以他一直在打电话嘛，对不对？那一个就是你在建村里面走，没发现什么很特别，真的是票都跑回来了吗？对，另外大概就是一些防务性系统的这种组织都在开始在动员哈，有些当然未必跟防务性有直接关系。因为军队这么多年来，他们有很多的单位，他们有自己很多的自己的组织，也未必100%听你黄复兴的哈。比如说我选区今天就有一个伞兵，啊，伞兵的那个退伍伞兵的一个协会哈。那我发现洪威的助理也去了哈。那他们去，那就有些退休的高级将领就会到嘛，像陈振湘陈总司令他就到了。那他当然他就上台，他就会。就会表达这种忧虑嘛？那你看台上跟台下的互动，就看得出，就是说这一阵子看起来，就是说后备这个退伍军人的这个系统是蛮焦虑的，非常焦虑。当然他们有很多也是来自眷村，所以他们的这样的一个影响是互相激荡的啦。所以眷村包括一些退伍的这种中产阶级，他们现在中产阶级这样的一个忧虑啊。我们走出去都很容易就感受到，他今天退伍军人协会这个伞兵的
这个协会，我要离开的时候就沿途就被挡，所以我大概足足慢了15分钟才出得来。因为这个人讲话，那个有讲，那个讲，那个有讲，他说我有问题要告诉你，我就要告诉你，就是不能分裂，就一定要团结，怎么样怎么样，这个选输了马英九非常的危险，一定要赶快去救他，什么什么，是有这样的一个焦虑，这样的一个焦虑哦，很久没有这样的感受。那前两年的话，感受最强是他们不停的批评。这个马先生，所以以前眷村啊，这些退伍的将领啊，跟老兵啊，对不对？以前是集合那个场地，就是骂马英九嘛，对不对？现在不是啊，现在是骂宋楚瑜啊，所以票又回归到马英九那边去。其实啊，我觉得有很多的军人呢、啊，戎马一生呢、啊，他们的忠诚度，对国家的忠诚度，对政党的忠诚度，对他们的价值的忠诚度是毋庸置疑的。其实大家你记不记得，就是那时候，一些将军到大陆访问，后来马英九说了很重很重的话。其实后来这些将军说实他们都觉得很委屈啊，私底下也是难免会有抱怨，可是到了真的要表现他的价值的时候，他们还是振臂一呼，因为他很怕说军方真的因此对马英九有些什么误解，然后或者你就不投票了，所以一定要支持马英九。在公开场合，包含许立农将军、王文谢将军，我相信他们都是这样，在公开场合说还是要支持马英九，这个是毋庸置疑的。但是我倒觉得现在亲民党把这个场面搞那么大，话讲的那么绝，对于泛蓝选民来讲，当然会有焦虑，而且这样子是真的会激起蓝营的一个危机的意识。但是我也要奉劝国民党，还有这个马团队，不要因此觉得说，哎呀，只要蓝营有这样的危机意识，哈，这对我们的选情是有加分的。说实在，我们刚刚讲了嘛，宋先生最后很可能是根本不参选总统啊。他在登记之前说啊，我大局为重啊，好，我们还是啊，我心里有多少委屈啊，可是我决定不参选总统。那个时候是不是那危机意识要一下子瓦解，大家就觉得哦，安心了，安心了，可以这样选举嘛？所以我意思说，在选举每一个时段，它都可能会有一些因素，在这个时机，确实在过去很多次的大选里面，蓝营只要激起适当的这个危机意识，它是能够冲高这个得票率，冲高得票率它就容易过关。但是我觉得倒不要把最后这个选群的这个到底乐不乐观完全寄望在宋先生他的动作上面，真的，因为我很担心宋先生一旦宣布说他不选总统了，危机一时消除了，搞不好就败选了，这个不是我们愿意乐见到的事情。我要再补充一件事情，就是说宋楚瑜先生这一手掀开了这个锅盖啊，这个现象啊，是不是只是纯粹说是退伍军人系统所谓的深蓝的这一块？他其实有一部分这一块，有一部分在地方派系哈、我要出来一下，我一个好朋友啊，这个过去那个云林县的那个立法委员张硕文啊，张硕文后来因为当选无效案而失去了立委的资格。那张硕文家族他们在云林县一直过去都要大概到目前为止20000票的实力是绝对跑不掉的。宋先生去看了张硕文他爸爸还有张硕文，去探的目的是什么？就是看云林县张硕文家族愿不愿意跳出来嘛。20000票能不能当选？不会当选。可是这20000票所能带动的效益，在云林地方，如果他是一个对宋先生来讲是一个这个先头部队的话，有造势的作用。国民党知不知道？国民党也看到了。也下去跟张硕文谈，也可以跟张家谈。民进党看到了没有？民进党也看到了。如果宋先生这次所挑起的这个局面呢、还有一个部分是在中南部的派系的问题。宋先生就算这时候偃旗息鼓，我不选了，甚至亲民党这个区域立委的提名缩小，他已经挑动了张硕文家族的那个想法了。张硕文他们要怎么决定？一样，都在政治上找位置啊。宋先生今天何尝不是在政治上找位置呢？张硕文家族这20000票是要跟着国民党走，跟着宋楚瑜走，还是寻陈明文模式投奔民进党？宋先生所带出来的现象已经不是宋先生自己所能控制的。这我一直在讲，宋先生这次出来最大最可惜的地方，说他曾经在台湾政坛上是很重要的人，可是他让亲民党变成一个一人党，他没有提出亲民党的价值。所以你看到的就是很多合纵联合文宣造势，这是他非常可惜的地方。好，所以辉文，国民党也不要高兴得太早，像现在看起来是张硕文这个个案，可能在全省有很多地方都有这个问题、如果要跟派系妥协的话，那就不要选了，蛮久就不要连任，就跟我跟派系投降了。其实这个刚东豪兄前面讲的我是比较同意啊，就是说如果观众朋友对亲民党有意见哦，应该打击亲民党，不是打击国民党。那亲民党如果没有中央党部呢？我推荐大家就打去给王宏威的同事啊，就是黄珊珊，
请民众一起玩啊，这一定有服务处的啊，一定有帮助。你就打去那里，你打去，你打去国民党干嘛呢？又不是call in，你要打给亲民党，或者是你在选区遇到黎建南、遇到陈振胜，然后遇到这种已经宣布要参选的这个亲民党朋友说，买啦，笑脸那个call卢姐买啦，你这样，我觉得选民要发挥他的力量，而不是说哦，你靠去国民党，你靠国民党就被冲起来。我观众不用报告，因为运鹏兄吼也在做检，民进党73个这个区域绿的选区里面吼，有哪个区是两个绿的？两个绿哦，你说连台联都没有，台联都投降了、啊，台联投降说我只要不分区就好。区域立委有哪个区是两个绿的？没有。可是齐凯旋，我们看到现在区域立委哦，很多区啊可能是两个蓝，好，一共被塞十个嘛，那就十个区喽，十五个就十五个区喽，有很多是两个蓝。那我们看历史的经验告诉我们说，蓝军被分裂的情况之下。被分裂是成功的，所以民进党得利嘛，民进党占便宜嘛。在这种情况之下，如果亲民党朋友他硬是要说我要党团，所以我要推区立委，我要推不分区，他可能拿个几千票、几万票，甚至可能比较不幸的拿个几百票。如果照姚老师刚刚的分析说，哎、欸，可能这样子民进党都赢了，那代表的意义是什么？我外电论呢？哈，阿内只能证明说你是筹码恨马，你要教训马英九嘛。我不是说宋楚瑜不能教训马英九，不是，但是你就讲清楚说哈。我就是很讨厌马英九，然后我要派人出来选，那还是可以选啊。你的政见，我们不是有选举公报吗？政见就教训马英九，就是我的政见啊。这样为什么不行？